数据上面就是领先的时间，我们整场球只有9分51秒，那对方领先的34分钟30秒，代表他们整场的状态都是比我们好。那其实我们今天几个年轻的上去啊，并没有像前面几场球，好像不管是状态啊，或者敢打这件事情，就有一点怯战。所以我其实有决定，就是改让中线回到以前，就是去年开始让他打到一号，然后。但看就是志杰跟文成对最后的处理球嘛，那反正整场球就是我们，我觉得的确辛特利也好，或者是强森也好，都有受到一些体能的状况，所以辛特利今天整场球对手也守他守得非常好，那所以目前是2连败了，2连胜之后2连败，那我们当然会去面对这个问题，想办法下周在主场，因为我们是之前5连客，接下去就是连续3周都在主场，所以我们当然希望我们在主场的成绩能够重新打回来。这对可能 PE 联盟是一件好事，因为毕竟我们大家也有看到一些其他新闻，就是别的联盟的新闻，然后我觉得希望林书豪来是带给我们一些就是正面的能量，然后让我们在不管球技啊还是什么等等之类的就会越来越好。对，其实自己也非常期待，因为自己就是比较勇于去挑战，那当然有一个非常顶尖的球员在你的面前跟你去做比拼的话，我相信是对我们来说都是好事。如果林书豪真的来的话，我觉得对我们球圈 P 联盟的球圈一定是一个好事，然后也是一个正向的开始这样子。然后如果对到他的话，我可能会全力防守他。林强就是完全不会去对到他投篮，就让他投了。小白连续的假动作，这一次。这球怎么进的 ？Oh my god！ 哦，这球太夸张了，他是蚂蚁上树啊，还在上面滚了一下，弹进去啊，自己都笑了笑啊。他上一次笑就是在选秀会被领航员选到了，但是被另外一支球队选到，可能脸就会稍微抽一点。这一球可以让他笑开怀。好，裁判说这2分是算的。那这边工程师就挑战失败，根据最新的规则呢，第一次挑战失败是不扣暂停。对，不扣暂停，就算你没有暂停，也不会给予技术犯规，去因应到 FIBA 的规则。没错，那这球其实没什么太大的问题。还有，他可能是觉得后面是不是有先插到篮板后方？哦，不过刚刚这个角度看起来好像还好，因为如果他是打到篮板后方的话，那应该就是先是一个出界。嗯。在出手之前，小白还做了一个禁区的动作，所以如果有的话，应该在说篮板最上层的后方的边缘。